速度会唤醒一颗想追赶的心。这是世界上跑得最快的机器猛兽。它最快可以跑到10米每秒，但是我们想突破的不只是一个可以被测量的记录。机器人10米每秒高速奔跑时，摆腿所需的动力会取代重力载荷，成为影响速度的关键因素。这对当前的电气系统提出了巨大的挑战。快，是否只能依赖更强劲的电机和更高大的身躯？1665年，惠更斯发现，悬挂在同一根梁上的2个钟摆，最终会变得协调一致。动力学分析表明，2个钟摆借助梁的平动作用，可以实现能量的相互传递。受此启发，静时科技以动力学为支点，撬动着机器人每一寸骨骼的设计。当黑豹2支撑腿力量不够，其他腿将能量传递给它，通过动力学的耦合作用，4条腿不再是孤军奋战，而是成为了一股合力。即使是小小的身躯，也能爆发出巨大的潜力。这也证明用动力学突破动力的限制，让快变得更快，也成就了我们以动力学为基础的机器人正向设计范式。黑豹2高速奔跑时，来自地面的冲击力会使速度突降，所以我们在黑豹2膝关节里安装了强大的缓冲器。2根3000牛每米拉簧，它将机器人的等效冲击惯量缩小8倍，有效降低了冲击瞬间的地面作用力，并减小了运动能耗。面对重量与强度之间的矛盾，有着强大跳跃能力的美洲跳鼠给予我们灵感。我们设计出独特的碳纤维小腿，在重量仅提升16%的代价下，刚度提升135%，打破了黑豹6米每秒奔跑时小腿必然折断的魔咒。我们将目标对准了黑豹2的追赶对象猎豹。我们仿照猎豹的利爪，给黑豹2定制了一双特殊跑鞋，抓地性能提升至200%。黑豹2的每一步快如闪电，稳如泰山。快还意味着物理仿真的精度、能量转化的密度、测量反馈的流畅度。快远不只是速度，而是探索机器人性能边界的方式。我们毕生追求的快，永远都在下一代。静时科技。